奥迪车上最冤的一笔糊涂账，10个车主9个到现在还没有算明白，一年白白扔了5000块的油钱，去一趟 4S 店还得再被宰800工时费，说的就是车上这俩空气滤芯和空调滤芯。用户手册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最长1年或者是1万公里您必须换，否则滤芯一堵，发动机进气直接爆裂。ECU 只能拼命的加浓喷油，油门迟钝，起步变肉，奥迪秒变成了油老虎，100公里15个油都打不住，加700块钱的油钱都不够喝3天的。不过这俩消耗品它不在免费的保养范围里啊，您去 4S 店换一套连工带料那就是1500，咱们自己动手连1手指盖的零头都花不了，而且拆装它巨简单。先换空气滤芯，打开发动机舱，一眼就能看到侧边的黑色滤芯盒，用1字螺丝刀拧开管道上的螺丝，盖板带卡扣，抬起来逆时针转一下就能掀开，直接你把旧滤芯抽出来，换上新滤芯，按原样装回盖板，拧紧螺丝就完事了。接下来换空调滤芯，副驾驶底部有块海绵护板，2个卡扣手抠就能卸下来，里面就是空调滤芯盖板，往下一拉，抽出旧滤芯，装新滤芯，切记黄色面朝下，使劲你推到底，再把盖板海绵护板装回卡紧，您就搞定了。按照我教的步骤来，更换简单，一下就给你省下了大几千，而且车子提速快，超车猛，空调制冷还嗖嗖的快。奥迪专用滤芯就在这个视频的左下角呢，有需要的车友咱们直接下手，不好装您就回来找我。